Hello，现在是26号，早上5:15吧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坐 metro， 然后去机场。我们12天的短程，中短程旅游，去德国和意大利，还有丹麦。是刚刚买的学生票，来回一趟机场要95克朗。我们刚刚吃晚饭，然后现在要去博物馆岛去看一下。我们来这家店吃个冰淇淋。你们要吃哪个味道，同志们？我嘴里有棒棒糖。我们买了博物馆岛的票，学生票9欧。现在我们要去这家博物馆。3张 ticket， 然后全部找了硬币，找了29块的硬币。哇哦哇哦！不许拍！你这个人进去了，不许拍！笑死人了！我们买了3个单人的，你打了好几遍了。我还以为上面的那个这里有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我们在柏林的第二天。然后，哎，东西我呢？第二天，
我们今天晚上就要去慕尼黑了，所以今天还有最后一天在柏林。现在我们要去东柏林墙看一下。哦，对了，我们昨天买了那个 group ticket， 就五个人20.8块，然后那个还蛮划算的，如果五个人一起来的话可以试着买。然后但是那个只是今年买，然后到明天早上3点这样子，所以我们昨天买的那张今天就过期了。然后在德国一定要买票，我觉得就我们来了一天还不到24小时，我们昨天就碰到了一个查票的，然后当时就有一个人没有买票，然后就是但是放过了他，所以大家还是要买票哦。昨晚在超市买的面包，这个牛奶。我们来了犹太人博物馆，这边是从三条轴线。哇，这是屠杀塔。哦，我不喜欢这种地方，我害怕。哦，这好大一份，好大呀。一点点还行，我觉得挺好吃的。嗯，好吃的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到慕尼黑了，坐了一晚上的那个夜车 bus， 然后到了这里。哇，刚刚存完了包，然后先逛一下，下午再去我们 Airbnb check in。好憔悴啊，一晚上没怎么睡，啊，崩溃。我们现在到了玛利亚广场，这个是新市政厅，然后旁边有一个钟楼，就是木偶钟楼。没，哇，看，多么肥的鸽子，你怎么吃那么多？这边有很多逛街的地方，哇，然后今天等一下就来逛一下。 OK， 好开心啊。哇，哦，超级大的面包，可以当抱枕和枕头了。哇哦 ！Hello， 蜜蜂。我们来这家店吃早餐。噔噔噔。英文的菜单，刚刚德文的根本看不懂。青岛和啤酒的女人，我的拿铁，哇哦，好大的香肠，大一点点。他一直对焦在你的脸。走到哪里都是聚光灯的。
冲。大家一起去参加啤酒节。哇哦，这里好漂亮啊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在那个慕尼黑住的房子。一进屋，这是一个小一点的走廊，然后这边是主人的儿子住的地方，就不看了。然后这里是我跟我朋友一起住的双人间，这是刚刚我们放的东西，这还有一架小钢琴。这边就是卫生间，这边是淋浴间，然后出来的话，这边就是放一些杂物的地方。哇哦，这里就是客厅，也就是厨房。然后刚刚房东还送了我们一瓶小香槟，这个大家一起去啤酒节的路上。看，我们坐到了荒郊野外，应该在转车的时候我们没有转，然后我们又等了一个小时再等下一班车。现在是10:51了，
我们住的太远了，然后就是每个小时只有一班车，然后我们就是在车上睡着了。因为去的时候没有注意到他的车后面是有去不同地方的，因为我们中午回家的时候是坐对了的，然后我们就掉以轻心，所以现在在等下面一班，马上就要来了，还有9分钟，没有几个人。我们今天来慕尼黑第一天，刚刚下车之前又被查票了，所以来德国的小伙伴，不管是柏林还是慕尼黑吧，至少是这两个城市一定要买票。刚刚碰到了很多热心的人，因为我们意识到自己好像做错了嘛，然后车上正好有那些像工作人员吧，然后我们就问他一下，然后他很热心的帮我们，就是告诉我们怎样走啊什么的。然后后面马上要下车的时候，因为我们不知道对面的这一辆车，坐回去这辆车是马上就要发车了，然后刚刚有个德国小哥哥试图跟我们讲，但是因为语言不是很通，等我们跑过来的时候车已经走了，但是他特别热心，一直在跟我们讲就是到底怎么办啊什么的。好好啊，在这里遇到的人都不错。哇，你看月光好漂亮啊，像画一样。跟那边过去是个 Burger King， 我们刚刚在里面坐了一会儿。我们的救命车到了。好晚啊，晚上吧。Hello. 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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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're on live. Nice. 我们赶上了车。还有4分钟才到，然后给大家 update 一下，刚刚我们差点又坐错车了，然后我们才发现其实本来我们并没有坐错车，是因为就是它是一条非常非常长的小火车，它会通往三个不同的方向，就是在那个交界点的时候，这个火车会断成三节去往不同的方向，所以说它在那个站牌的时候，它会写三个终点站。如果你要去往哪一个终点站，就是在哪个终点站那个方向，你要坐对了车厢才可以。刚刚又去了错的车厢，一进车厢发现这个地点为什么似曾相识，就是我们刚刚走错的地方，然后立马问了工作人员，飞奔到最前面的车厢。对了，我们这次坐错了，坐对车了。天哪，我觉得好神奇，第一次碰到这种事情。Hello， 大家早，我们现在在等小火车，然后坐回市中心，赶11:30的 bus 去威尼斯。我今天穿超多，能往身上穿的全往身上穿了，好。然后天气也挺冷的，哇，这个小镇特别好看，就是我们来不及了，不然我觉得在这儿多待一天也很好。给你们看一下周围哦，现在是早上不到9点的样子，这边挨家挨户都可好看了，感觉是一个很悠闲很悠闲的小镇，挺喜欢这儿的啊。昨天晚上折腾完了有1:30多才睡，然后早上7:30就起了，哦，但是还是元气满满的。我们买了这个牌子的薯片，我们行李太多了，然后我们就买一包尝一下好了。我同学他们去买票了，刚刚发现我们昨天的票用完了，忘记买，可得快点买张票。最近啤酒节查得特别特别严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啤酒节原因，但就查得特别特别严，一定要买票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，说了三遍了。哎呦，
37，好贵哦。感觉自己生活在仙境里。